最野假期的小勇士们，这次的任务非常特殊，他们受小喇叭广播的委托，前往深圳大鹏湾的大亚湾核电基地采访。这个就是你们课本里头的大亚湾核电站。哇，这是我国第一座发电运行的核电站，在改革开放初期，大亚湾核电站的建成为珠三角制造业的飞速发展提供了充足的电力保障，称得上是特区建设的大功臣。大亚湾核电站蕴蓄的巨大能源，为经济增长最为活跃的中国南部提供着动力，也是中法合作的成功化。现在这里已经不仅仅有当年从法国整体引进的两座反应堆，沿海一字排开的还有岭澳一期和岭澳二期两座崭新的核电站，其中的岭澳二期从发电机组到反应堆全部是我国自主设计建造的。不仅如此，相关技术已经开始输出国外，这里算得上中国核电比学赶超发达国家的活教材。咱们就简单的讲一下好吧。记住这个话筒拿的时候啊，你只要拿好了就不要动了。请问您叫什么名字？经过简单培训，孩子们兵分两路开始了各自的采访任务。张玉凡队率先采访了年轻的反应堆操作员小亮哥哥，雅文队来到了模拟换料水池。换料水池是整个核电站最核心的工作区域之一，拥有高超技能的工作人员在这里通过机械臂将核反应堆中使用过的核燃料棒取出换入新的燃料棒，这可是一份容不得半点差池的工作。机械臂的操纵精度在毫米级甚至更低，稍有不慎就会带来非常严重的后果。孩子们这次采访的就是为全国一半以上的核反应堆更换燃料的大国工匠乔素凯。你看看您是不是已经记住乔老师长什么样了？您是乔老师啊？乔叔叔好。像像吧、哎、你看看像不像？像像是吧？啊，您愿意接受我们采访？愿意，非常欢迎啊。杨老师，你觉得我们就把那个背景当那个行不行？可以啊，我觉得挺好的。是不是这个距离直竖着是这个距离？哎，好，非常好，稳住啊！哎，谢，最棒。记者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摄影 ，OK。好了。录音 ，OK。好。问观众想知道的问题，只要拿好了就不要动了。记住重要的事情。乔老师您好。你好。我是来自中央电视台最野假期的最野小勇士邓雅文。首先我想向您咨询一下，就是您最初是从哪个学校毕业的？为什么会选择来到中广核来工作？我是从山西临汾电校毕业过来的。当时觉得深圳是改革开放的前沿阵地，我义不容辞地报了名，就到了这个广东深圳来了。您最初来的时候就是在这里主要做些什么？刚来的时候就是干一些起重工作，包括这吊车的操作，过了一年以后就进行核燃料操作。现在有26年了。您最初做核燃料这方面的工作的时候，是咱们这儿自主有人员来操作吗？当时是我们引进的法国的技术，慢慢的我们就自己学会了，我们全部自主操作，自主维修，现在我们自主还研发了一些我们的国产化的设备。那我就是想了解一下您，在这26年的时间内，进行这些操作有出过什么样的失误吗？您和您的团队？没有，我们有一句口号就是燃料无小事，一次把事情做好，我们所有的工作都要特别认真仔细，我们是一体化的，包括维修，包括操作，这个成绩都是我们团队一起取得的，所以这么多年我们保持了这个核燃料安全操作52000步，没有出过任何问题的。国内还有其他的这样的团队吗？我们是一体化的团队，在国内没有，只有这么一支团队。您这个团队非常的优秀，大家都挺好的。那您有想过将来的发展吗？我们将来的发展就随着我们中广核，不但在国内的核电站要做好，
我们还要走出国门，到世界上去运营核电站，建设核电站。好，谢谢您。刚才您说到了，就是一次把事情做好，这也算是一种工匠精神。您心目中的工匠精神是怎么样的呢？脚踏实地，把每一件小事做好。首先我要表明，就是我这大国工匠其实只是我们团队，我们这个公司的一个代表，其实我做的他们也做到了。因为我们这个核燃料组件有一定的放射性，所以我们就不允许出任何差错，所以我们对我们的操作要求非常严，严格按照我们的行为规范，不能出任何差错。我们有这个责任把这个核安全做得最好，敬畏核安全嘛。我知道这个地方也是就是化料的一个培训和考核的地方。对对，是有新人会来这里就是参加工作来进行考核吗？有，就是我们每年都有毕业生到我们单位来，我们要对他进行系列的培训，很严格的培训，就是我也带了很多徒弟，就是我们也是要传承。哦，您是从哪一年开始有这个培养新人的这个想法的？当时我92年来的时候我是新人。对，但是后来从96、97年就开始有新员工来了。哦，那个时候我觉得有义务来培养新人，我这个团队就是这么这个慢慢传承下去的。您作为新人来到这里的时候，是也有像您现在这样的老员工来培养你们？我也非常感谢我当时来的师傅，工作上生活上对我照顾，就像小孩一样，就家里的小孩家长照顾一样，所以我把他们这种精神也传递下去。我的徒弟我也是这么对待他们的。您多长时间可以带出来一个从学徒工到可以胜任这些任务的？我们大概是6到7年培养一个合格的换料机操作员，时间很漫长。嗯，对他们的要求也很高。您在这儿已经有几个徒弟了？正儿八经的有7、8个吧。以后我能当老师徒弟？完全可以，我看你今天表现特别好。那我能来吗？没问题啊，我看你也很认真呢、啊。那我们今天的采访，到这里算是结束了，谢谢您。好，谢谢。在现场这个情绪的调节，我觉得也很重要，可能这方面我还需要再去，多锻炼。后来呀，我的手开始酸，实在坚持不住的时候，我就想转一下。来，你们四个站好。1、2、3。一个忙碌的上午，两组分别采访了年轻的反应堆操作员小亮哥哥和大国工匠乔叔叔，一边是年轻人的梦想，一边是大工匠的坚持，都给孩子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此时此刻，没有什么比一顿面朝大海的午餐更能安慰咕咕叫的肚子了。看起来都不够。青山绿水，谢谢。俗话说，劳逸结合效率高。大亚湾核电站不仅有不苟言笑的反应堆和面朝大海的食堂，还有一个超级漂亮的地方。距离下午的任务时间还早，不如见缝插针，也感受一下在核电站工作的叔叔阿姨们的业余生活吧。下一个任务，我们要去游泳。太爽了！
还有7分钟的时间，你们就要出发了。最后7分钟再准备一下，梳理一下自己采访提纲。我不想当记者，我早就有这种换工作的想法，我想当记录。经过了上午的采访，孩子们对其他的工作也充满了好奇，于是纷纷提出交换岗位。张雨凡想改行当记录，而万晓则提出想试着采访。让我和你换。下午首先要采访的是我国自主研发的核电技术华龙一号的总设计师。这位年轻英俊的科学家带领设计团队总结中国核电30年的经验，出色地完成了华龙一号的设计任务。作为中国制造的典范，华龙一号获得了国际核电市场的充分肯定和广泛认可。在中国中标承建的英国布拉德维尔核电项目中，就将采用华龙一号。王叔叔你好。你好。你那个我是那我是听说你是一位高级工程师，我想问你一下，你有没有升级，也就是升级的什么的？这个就是这一些，这三个就是我。你为什么会考上清华那个？哎呀，我咋？突然感觉不想换了，我想跟你换回来。多长时间想参加啊？啊，我想和你换回来。万晓想跟我换回来。为什么，万晓？因为我在学校当过一次记者，然后我上一次就是当记者了解那个端午节的习俗什么的，然后我上一次就是见了人。有过失败经历的万晓临阵退缩了，或许是因为他太想把一件事情做好，以至于心理压力过大。面对这样的情形，该如何帮助这位队友呢？没事，咱俩一起，两个人一块儿，就像当时周公扶正一样。在张玉凡的鼓励下，万晓暂时收起了放弃的想法，可是看得出来他对自己并没有什么信心，连他自己都不确定到时候面对华龙一号的总设计师他能不能开得了口。那我们等一下是不是要采访那位华龙一号的总设计师？对。那他们来的时候你不可能对他的背景你都不了解，那我先帮你们讲一下好不好？好。背景就是华龙一号。对对对，这就是华龙一号的模型。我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哈，那这个占地面积最大的呢就是我们的常规岛，以整个汽轮发电机厂房，那电力就是在这个地方产生的。那这个地方看到有很多小人的房间吗？这个是主控室。那早上我们是不是去模拟机？对，我们在这个地方进行采访了，对吧？对。那我们当时看的是一个模拟的版本，那这个就是真实的版本，真实的主控室。那操纵员就是在这个地方进行操控的，它就像是飞机的驾驶舱一样。刚才我们上午也看过了，对吧？孩子们好。你好。你好。你好。听说你们已经是小小的核电通了，是不是？嗯。啊，我来考考你们好不好？好。这一片叫什么区域？主要的发电区域，油就在这里边裂变，出现热能。啊，出现热能，然后呢？接下来呢，就是把热能带走的过程。嗯。带走到这一个蒸汽的发生机中。蒸汽发生器。啊，蒸汽的发生器中。对。然后蒸汽发生器呢，是出现了汽轮，转动了。汽轮机。汽轮机带动了电轮，电轮开始发生电，再用电网把电带到千家万户。嗯，大致不错。那整个华龙一号。会受海啸、地震等自然灾害影响吗？对，会受到影响，但是我们不怕它。我们选址的是有严格的规定的，我们不能选在靠近地震带的地方。那么它是靠海的，那会不会发生海啸呢？好，那这个问题问得很好。我们说海啸如果要发生呢，一般有三个条件。嗯。第一个条件就是要有很深的海水，大概海水深度要1000米以上，才会发生大的海啸，这是一个条件。大亚湾的水，深吗？很浅，大概不到100米。不到100米啊，那肯定就不会发生海啸了。对，不仅是大亚湾好，我们中国所有的核电站的选址都是非常好的地址。各位视效老师准备好了吗？
次就是见了人不敢开口。想不出错，就提前做充分的准备。之前失败过一次的事儿就再不干了。你们是最小勇士。我觉得采访应该比较不适合我。各位摄像老师准备好了吗？上次当记者成功了吗？没成功。文晓，你不想挑战一下自己吗？我怕我一开口什么都忘了，什么都忘了。各位摄像老师准备好了吗？好了。见了人不敢开口，什么都忘了。没事。你们是最小勇士。你们是最小勇士。王叔叔你好，我的名字叫万晓，我是今年最有假期的小勇士，你能做一下自我介绍吗？你好，我的名字叫王玉红，我是中国广核集团英国华龙一号 GDA 项目的总设计师。 GDA 这三个字呢是英语通用设计审查的简称。刚才大家看到的华龙一号呢要到英国去，要在英国建，它首先要通过英国的通用设计审查，所以呢我们专门有一个 GDA 项目。嗯，我想问一下你来自哪里啊？我来自浙江。哦啊，你是浙江人啊？对，我是浙江。那你小时候是有什么梦想呢？我小时候的梦想啊，就想当一位工程师。哦，但工程师很多，为什么你是想要到核电站来当工程师？嗯，读初中的时候，那个时候听说呢是，我国的第一座核电站是秦山核电站，投入了运行，然后呢我就对核电站有了一些向往，所以呢我就想，当个核电站工程师很不错。哦。你小时候的生活条件好吗？我家是农村的，生活条件很一般吧。那你生活条件很一般的话，怎么会想到这么高级的一个这种工程师什么的？因为可以从书上看到啊。小时候的梦想和长大了的梦想会有不一样的时候吗？恰好我没有不一样。哦，我刚好是统一的。那我要问的问题应该就只有这些了。啊，现在由这边的这位张雨凡那个小勇士来那个问你。好，继续问你一些问题。好的。我觉得我成功了，那一刻我觉得好像没什么难的。万晓的这次的采访真的很好，超越了自己以前对自己的想法。王叔叔您好。你好。你平常回家吃饭吗？大概多长时间能回一次家呀？我每天都回家呀。每天都回家啊。那平常你吃饭一天都吃几顿啊？平常一天吃三顿饭呢。吃饭要有规律，这样才能有好的身体，有好的身体才能够做好的事业。一般，您平常的时候衣服啊之类的自己洗吗？一般自己洗啊，洗没有人帮我洗啊。刚才提到了，这是华龙一号的英国通用。嗯。那这个华龙一号究竟是什么呢？华龙一号啊，是我们国家的核电工作者用30年的时间，在30年的经验的基础上研发出来的我国自己的核电技术，就是我身后的这个。它可不得了，它不仅在我们国家也在建造，更重要的是它要走到国外去，走到英国去，是非常厉害的。不管说是引进、消化、吸收、创新，还是说从无到有，从有到通行全世界，我们这一个核电站的变化经历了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呢？能给我们简单的讲一讲吗？确实是一个很好的问题。我们从一开始建核电站应该是80几年的时候吧，那个时候我们什么都没有，所以我们从法国那边去引进了那个时候世界上最先进的核电技术，到了94年的时候把它建成第一座，然后后面呢我们持续不断的改进，不断的创新，逐渐建造了
岭二一期、岭二二期、红岩河、宁德、阳江等等等等，使我们的建造水平啊越来越高，使我们的设计水平也越来越高。所以呢，最后我们集众家之长，建立了、设计了我们的华龙一号。以现在的这一种核电的发展来看，核电的未来可能会是怎样的呢？其实核能的未来，我对它是很有信心的。啊，另外呢，世界上也是在核能在逐渐的在复苏。英国也是认识到核能是它能源的重要组成部分。除了英国之外，我们在欧洲还有像捷克呀、还有其他一些国家都在纷纷的想要了解我们的华龙一号技术，他们也希望要建造相应的核电站。王叔叔，您呢大概是从哪所学校毕业的呀？您学的是什么呢？我是北京清华大学毕业的。哇，我是学的就是反应堆。那你呢是怎样学习这么好的呀？要给我们一些借鉴。我觉得主要是要勤快。那您呢现在已经是这么高级的设计师了，那你对未来还有什么打算吗？我眼前的打算是想把英国这个项目做好，让我们的华龙一号能够真正的在英国落地。至于以后呢，我们希望我们的核电站能够发展得更好，为人类做出贡献。好，我这里的问题大概就只剩这么些了。我们这一次采访到此结束，感谢你参与我们这次采访，耽误了您的宝贵时间。我很乐意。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又一段采访完成了，接下来等待大家的是这次最重头的采访对象，是一位80年代大亚湾建设初期被派往法国学习的前辈。当年他们的培训费用相当昂贵，几乎与一个成年人相同重量的黄金等价，所以他们又被称为黄金一代。为了做好这次重要的采访，黄伟对采访分工做了进一步的调整。18点整，要对黄金一代卢长申进行采访的。是包括我在内的。紧张死了，万一我上不去怎么办呢？肯定是另外一队能获得终极采访的任务。包括我在内的18点整。要对黄金一代卢长申进行采访的。是包括我在内的全体9个人。非常的开心，没有给任何一队的人留下遗憾。这次采访的位置定在一个观景平台上，从这里可以望到大亚湾核电站2座高大的反应堆。这里从一片乱石遍布的海滩，到如今世界瞩目的核电基地，走过的路恐怕没有人比接下来要接受采访的黄金一代更清楚。那小号椅子来了，这个椅子这个样子转一下，应该往前一点吧。这样与黄金一代面对面的机会实属难得，所以这次的采访现场还来了一批观众，他们是大亚湾核电站今年新入职的员工。来到现场，小哥哥们发现这一群忙前忙后的孩子一时间竟有点不知所措。叔叔，坐第一排。我们的采访马上就要开始了，请各自就位。主持人请就位。今天呢，我们的小记者非常荣幸来到了大亚湾核电站，并且呢进行了3场采访之后，晚上是我们总攻的时刻，我们要进行今天的终极采访。那这位大人物是谁？我们先请今天大家已经见过面的3位嘉宾，
每人一句话来描述一下心目中的这位大人物。第一代黄金人是我们运行人心目中的偶像，是我们敬爱的老领导，大气磅礴。卢朝申曾任大亚湾核电运营公司董事长，曾获世界核营运者协会核能卓越奖，他是中国核电领跑全球的领军人物之一。您能不能为大家讲一讲什么叫黄金一代？大亚湾核电站是当时是从世界上我们选最先进的核电站引进来的，那所有的管理人员也要用最严格的管理培训让这批人来去管理核电站。我们选了115个岗位，这115个岗位呢要到国外培训，所以呢在国内培训又加上语言培训再送到国外培训，合起来以后听说价位不低啊，听说什么135万法郎一个人，卖黄金啊也是这个价位，所以就把我们称为叫黄金人。135万法郎合成当时黄金的这个价格的话，和一个人的重量是差不多的，相当于是卢老师是用黄金堆砌起来的。因为要到国外培训，我们首先要在国内学外语，所以学了4个月的叫科技法语，开始是1年的是日常法语，然后呢就有法国 EDF 叫电力公司派工程师来把核电站的所有系统用法语再给我们上课，这样合起来以后就2年多，我们就通过各种考试筛选，我们有 ABCD 啊这个考试，如果拿 D 拿一次就叫你留级，拿2次就离开我们的培训路线，然后呢选完以后呢是完全是按照这个培训大纲到国外来执行。我们去的是格拉夫林电厂，说在这之前呢韩国也曾经派过人去，但是呢由于不能懂这个法语他们就放弃了，因为我们中国这个电站的建造模式呢是我们中国人自己开这个电站，所以我们必须是这些个岗位的人要把法国同样的岗位的技术学到手，学不成的话相当于我们对不起祖国人民。您那时候刚去国外的时候，那个时候出国留学的人不多呀，您记忆中最深刻的有哪些经历？记忆深刻的非常多了，因为你所有的都是一个新的，我们一下飞机一拉到这个巴黎中心，那是一个我们在电视上看到的一些场景。我给我们的师傅一见面，我一见面师傅第一就给我送过来我一个自行车，因为我们要买吃的要去超市，那个走路是去不了的。第二呢，我们有的好多学员骑着车子就上高速公路了，到上面以后就说哎呦这个他这个车的速度太快，这个风好大，老想把这个人给卷到车轮去。后来我们就规定自行车是不能上高速公路的，我们只能在下边便道上骑，就等等这些个事情嘛，都和国内不一样。但是唯一一样的就是我们是带着学习任务去的，我们就是到那里以后按照我们的教学规划一步一步的走，考试和这个写报告比在国内还要严格。我们在整个园区里经常看到一个标语叫一次把事情做好，那您当时去学的时候一定也抱着信心一次要把这个结业证拿到手。其实一次把事情做好呢是我们这些个黄金人在国外同样岗位上做事儿，根据我们这个岗位的性质，我们的事情必须一次做对，是不允许你有犯错的机会，这是科学的一种要求。所以我们回来把这个精神就用中文移出来以后呢，我们就叫它一次做好。卢先生您好，就是这里我想问您，您刚才说您出去学习，这是哪具体是哪一年的事情？1989年4月份。那个时候是咱们大亚湾核电站已经开始建了吗？还是？开始了，我们是1987年8月7号这边做第一罐混凝土，我们的人是1986年底和1987年初集合起来的。那当时在始建这个大亚湾核电基地的时候已经想到要做到这个非常高的一个程度了吗？
应该是后边这个结果当时是不能说是能想到的。我们这个电站一商运的时候呢，不是商运前，我们一直是雇的是外国人当厂长，当时提到商运后五年，如果他来测量一下中国人具备管理这个电站，可以中方当厂长。我们由于管理的水平好，我们在商运的第二年，我们就商谈具备中方管理这个电站的这个情况，所以我们是第三年我们中国人在这儿当中方厂长，我是这里的第四任厂长。咱们这个核电站是分为三个部分是吗？你讲的哪三个？什么三部分？就是大亚湾核电基地，还有021号和022号。好的，大亚湾电厂94年商运建成，这样的话呢，在庆祝大亚湾建成的时候呢，我们的又是集团的领导人，决定，应该中国继续要做核电，我们大亚湾就拿钱以后呢，就把这个山这里打了一个隧道，我们不管那边能不能成为电站，我们这个隧道就要打。打了以后，那边跟大亚湾的初期一样是一片鱼滩，但是呢，由于我们有大亚湾的经验，我们就把02就做起来了。但是不管怎么说，02电站是由外国人负责改为全部自主，我们四个自主，我们的所有正职副职基本上都是中国人，有一点外国人是在这里做这个顾问。而大亚湾期间你们知道峰值的时候是1000多个外国人，所以实际上就是我们大亚湾是确实是给外国人学来的，而021我们是靠自己的力量把它建成的，而且是提前投产节省资金，业绩也是非常好。这个我冒昧的问一句，这个卢老师您收徒弟了吗？我们这会儿不是讲徒弟制的管理方法，我们是讲岗位递增的方法，所以包括我们今天的各基地的总经理还是我们的黄金人，只是黄金人的第二批第三批，不是我们第一批了。在座的各位都有可能成为总经理。哎，对了，别说他们，那个你们也有可能啊。只是你以后想学什么。你的晚辈有那么多的接班人，你认为他们有哪些地方是值得你期望的，认为哪里还有做得不足的地方吗？哦，还是蛮复杂这个问题嘛。我不知道你想不想到这儿来当总经理，要当总经理那是要好几十年的努力才行，而且要到这里当员工，他们也是有前面20多年的努力才能当上的。总而言之，当时我就说你选择广和没有错，我们选择你们也没有错，因为我们是在很多候选人里边优选出来的，特别是大亚湾基地，对吧？我们这里是很多前辈人当时什么也没有的时候都看到后边有那么大希望，这个事业一定要做。你们已经是到这儿来，我跟你说说我来有多么的悲痛吧。我们从北京到这来，回北京回不了去了，没有火车票，玩命的去买了一张硬座，48个小时才到北京。那时候不要提空调的问题，我们深圳这么热的天也没有风扇呀。我们在背法语单词的时候，我们北方来的人实在是受不了了，我们就光膀子，那个物业的阿姨看着我们太辛苦了，给我们送送风扇吹一会儿，是那样的条件。但是今天啥都有了，你坐飞机来的，他们一来都这么好的条件，我相信以后还会更好，还会做得更好。所以呢，这些人已经有过这样的经历，又在那个很高的平台上，他会蹦得更高。好啊，那个今天啊，卢老师能来非常难得。我们呢，在场上这三位，我们有问题已经问完了。我们问一下，几位其他的小勇士有没有问题？邓云熙，你有问题吗？请到我这儿来。叔叔，如果让我喊，婆婆、爷爷还是叔叔好吗？婆婆是哪里的？是哪里的语言啊？要是合理一点的话呢？喊爷爷可以的，因为我的外孙应该他这个年纪。爷爷，你这个领带是谁给你买的呀？请您认真的回答这个问题。这领带是我自己买的。还有其他问题吗？卢总，您最喜欢卢爷爷，您最喜欢的员工，您最喜欢什么样的员工？哦，
你是当好孩子我就喜欢嘛。但是员工不能光当好员工，他员工首先他得把自己的本职工作能做好的，如果仅做自己分内的，那只是一个合格员工。你要是考虑一下周围能不能帮着他把问题也可以解决掉，这就是一个这个叫他位。我就想问一下，就是上世纪是法国人给我们建的这座大亚湾核电厂，他教我们运营跟管理。如今呢，是我们去英国建我们的华东一号。我想问一下，我们这批运行人有没有机会去英国运行我们自己的华东一号？不是有机会啊，是就是你们的事儿啊，或者是当师傅，或者是当教练，或者亲自操刀。总而言之，核电本身在全世界就不分这个国别的，谁家的电站，谁的事情。成功必须是全世界的，都是一样的，是吧？你不能今天就想着那个，你还不会开这里堆呢，怎么给人开堆去啊？在这里堆要开好，而且要开得很好，还要会说英语。今天呀，我们这些小队员呢，每个人各司其职。我们在这里呢，就请我们的专业场记的老师，把他今天场记的结果作为礼物，代表我们节目组送给您，好吗？来，李欣，请。哎呀，这么好啊！最佳期，然后这个是你们在台上，几个人？然后这个天因为已经降温嘛，画了一点云，画了一个太阳了。太棒了！你几岁了？六岁。你看六岁怎么那么好啊？太棒了！青年、中年、黄金一代，昨天、今天，开创未来。一天的采访任务结束了，相信孩子们这一天有太多的听不懂，专业名词、核电术语，对普通观众都艰深晦涩。可是，我们同样相信，孩子们这一天有太多的收获在术语之外。青年的梦想，工匠的坚持，前辈的期许，孩子们未必了解了核电，但他们一定能记得有这样一群优秀的人代代传承。核电站真是能源好，不会污染环境，他们发的电量也多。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第一代黄金一代，他对我们小朋友们都非常的好。我想让哥哥让我们去尝试他那个按键，然后非常开心。他被称为大国工匠，因为他带着他的团队两三年就把外国的技术全部学会了。他心目中的工匠精神就是脚踏实地，一步一步做好，一点的一点的前进，这样的话总有可能够达到更远大的目标。三二一，大亚湾。接下来孩子们来到了位于深圳大鹏新区中国首个全球第四的国家级基因库。基因被誉为生命的密码，蕴藏着无穷的奥秘。中国的基因技术从零起步，短短几十年已经步入了世界一流水平的行列，而国家基因库则是中国科学家们筹谋未来的重要基地。这位呢就是向飞叔叔。向叔叔好。国家基因库欢迎各位同学。那关于基因是什么，我们到里边慢慢参观了解，好不好？好。把大家大拇指伸出来，谁的大拇指最后一个关节是可以弯到后面去的？是这样，像不像我这样？你看我们的带队老师，这个关节弯得很厉害啊。可是我弯不了。弯不了的别硬掰啊，千万别。那你说是能弯的正常还是弯不了的正常啊？都正常。回答正确，都正常。它是由什么决定的呢？基因。是由基因决定的。你生下来的时候基因表达不一样。再看这个舌头，谁的舌头能像这个卷成一个卷的？哇，很厉害。哇，你们都这么厉害。哇，只有这个小姑娘不行。我跟你一样，我也不行。我一直以为是练出来的。这个是练不出来的。在现场呢，谁能够卷起舌头来？这位录音大哥可以。司老师舌头能卷起来吗？都可以啊。那请问是可以卷起来正常还是卷不起来正常呢？都正常。什么决定的呢？基因。回答正确。那么基因到底是什么？基因是一个孩子们耳熟能详的词语，可是究竟基因是什么，有什么作用，
恐怕成年人能说明白的也不多。向老师又举例子又打比方，就是为了让孩子们尽可能地了解基因的奥秘。向老师讲得生动，孩子们听得认真，基因世界神秘的大门不知不觉中就向孩子们敞开了。人和人之间99.9%的基因都是一样的，那你看跟人类最近的黑猩猩跟我们共享了98.8%的基因，哪怕是一株小草，因为它跟我们共享了17%的基因。对，人是从鱼变成了进化成了田鼠，然后又变进化成了类人猿，再进化成人。我觉得邓元熙说的有道理。我对他了解仅限于种瓜得瓜，种豆得豆，这个指的就是基因的遗传。来，大家再看墙上的这张图，这里边的很多动物要么就已经是彻底的灭绝了，要么呢就属于非常非常的濒危了。但是现在有一个什么样的可能，这就是国家基因库建立的意义。如果这些还存活的动物能够把它的细胞，能够把它的基因存下来，那么这些濒危的动物不濒危，或者是灭绝的动物重新活回来，就成为了可能。大家看到这里边就是实验室了，实验室里边摆放的仪器呢叫测序仪。原来这个测序仪的核心技术都是掌握在外国人手中的，我们中国是没有自己的核心的技术的。但现在我可以骄傲地告诉大家，大家看到里边的这些黑白相间的机器都是我们国家有自主知识产权的，我们自己生产的国产测序仪，这可以说是我们国家的大国重器。为了让孩子们更好地探索基因的奥秘，向老师经过特别申请带领孩子们走进了平时不对外参观的实验室，换装、除尘、手套、口罩，一点儿都马虎不得。这里展示的是一个就是样本，比如说通过基因检测，我们可以看到你的头发的粗细状况以及曲直状况。基因告诉你你是不是适合比如说短跑啊，就是那些需要有爆发力型的一些运动类型。它只是决定了你的基本的素养，但是后天的努力和锻炼是可以有很大的改变的，对吧？所以大家千万不要说我是不是一凑出来说我耐力不行那我就放弃了，不是这样的，我们后天努力是可以改变很多事情的。了解了那么多关于基因的秘密，那么怎么提取一个人的基因呢？原来不用抽血，不用打针，只需要一点唾液这么简单。你先酝酿一下。现在张雨凡的基因 DNA 已经保存在这个盒里了，张雨凡收好。这个国家基因库的外形啊，刚大家觉不觉得特别像田呢？对。大家再看这边的这个湖，里边有白天鹅，而这个湖我们给它起了个名字叫生命之湖，所以我们其实是有寓意在里边的。这里边为什么有这么多丰富的植物和动物，也是希望呢很多同学们小朋友来了看了之后能够更加热爱这个星球上和我们共享环境的这些动物和植物，只有我们跟他们平等了，才有可能让我们整个星球的环境变得更好。从冰封冻土的猛犸象到留下唾液的张玉凡，在这里所有的生命都只有开始没有结束，在这里所有的梦想都会随时变成可能，在即使一株小草也和我们共享了17%基因的微观世界里，孩子们尽情地幻想，这世界上还有什么比幻想更美丽的事情呢？参观结束了，幻想还在继续，接下来要去的是一个特别的地方，是孩子们一定喜欢的地方。这是哪儿？真正的机器人产业园。那个机器人朋友。哎。机器人朋友，你好。Yeah. Hello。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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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要带我们。
们走了。前沿科技，人工智能，机械手臂。哇，你看那儿。请跟我来。哇，这个会说话。您就是王工程师。对。王工程师好。小朋友们好。请帮我们介绍一下这儿的机器吧。这位王工程师其实就是一个机器人。的制造者啊，今天这些机器人都是和他有关系的啊，那您给我们展示一下好不好？好的，行。这是咱们一个那个阿尔法机器人。走吧，我们跟着他。没想到大屏幕上放映的正是大家参加最野假期面试时的片段，头一次看到屏幕上的自己，有的兴奋，有的害羞。哎，他来干嘛来了？有时开怀，有时感动。我背的是带云鞋。这些屏幕上的种种，注定是他们这个夏天终生难忘的精彩。加油，世界那么大，现在就出发。在腾讯和智能音箱对话，到大亚湾对何静英进行采访，去基因库了解生命的奥秘，在机器人的带领下看看自己，丰富多彩的深圳之行结束了。最野假期的队伍赶奔珠海，在那里又会有什么意想不到的任务等待着大家呢？不如先来猜个谜语吧。讲一下今天的任务，这个任务给你们七个字儿啊，作为你们的线索：中航通飞王司令。王司令，中国航天通用飞机姓王的司令。到底我知道，中国航空公司。哎，这里面停着飞机吗？欢迎长，他的名字叫司令吗？难道？同学们，我们看一下这个中国三剑客之一 AG600。 哇，